像啊？你刚的是陈芷玲，认真工作的女人，我最欣赏了。哎，你现在坐在我办公室，给出去哦。啊，那我要报警啊。哎，啊你别记哦，是叫我来的呢。因为阮家临时出个状况，所以我也无多来 casting 啊。也唔过代志处理完，我随赶过来啊。你说我明妈好棒棒。我做重视这个工作的，你是巧，嗯哼，你先怎走入来啊？我简单，门开了几摆啊？按照开门，用手开。讲废话啊！我先问你，先怎知影办公室密码？哦哦哦！你咧讲这啊？可能是心电感应啊！别讲，我真要报警。你身材这么水，明明刚去外表台当过好日子啊，结果煞比遐无水的人更加打拼。嗯，快中奖！你安尼是咧创啥啊？你身骨顶的彭思明，那遐尔熟悉，那会甲燕君，万是用古龙水笔同款。喂，你阿你是咧做啥？哦，你阿你做人办公室啊，故意骚扰我，我要报警处理啊！啊，拜托你了，报警处理了，报警我就好。哎呦，赶紧滚双球啦，莫后壁报警啊！我最近关系足多，规工拢在遐召唤伊，霸甲嘴去啊！遐个警察拢教我做熟识啊，莫阁浪费司法资源啊！我安尼啦，你着给我面包你啊，我代言费给你打折。打几折？打几折？数学拢不及格，我嘛不要省嘞。啊，那不减一元。这算什么打折啊？简议员还不满意，那我得免费代言啊！免费代言？嗯，但我无识识啊，而且无交情，你现在要牺牲遐尼多搞斗三工，而且我若是要请你做代言人，我会乎你酬劳，要乎你做白工。啊，不过你先解释，你现在会伫来我办公室，我才要考虑是不是要用你。用金燕君哦，你是谁？燕君？哦，金燕君是鼎鼎大名的设计师，目前拢无熟悉伊。阿哥啦，恁两个之前结婚的消息冇上新闻啊，所以我得把恁结婚的日期、相关数字啊、信甲记起来，啊，凊彩拼拼凑凑，想知影一试就开锁。密码确实是我甲燕君结婚日期，可能是真正予伊用着啊，伊才有法度入来。不管安怎，凊彩走入来别人办公室，这是违法的。我希望你后改莫安尼做。我甲你讲正经的，明仔载透早我要看到你，啊若无，咱就莫阁浪费对方的时间了。OK OK OK， 十点就十点，我会准时出。我想一下哈。哦，你安尼是咧创啥？哦，我拄则毋是有讲过啊。人生道路上总是充满着许许多的突发状况，谁知道还有没有明天呢？俊男美女人人爱，我若是伫我离开之前，会当甲你这大美女秀烂一下。我的尴尬，我了却我的心愿，就算讲死嘛无遗憾吗？好啦，既然我今晚已经搬走啊，来，走哈。